电视是你家吧？哎，老爷子瞅着眼熟呢。我这不这么难吗？这玩意儿这么复杂的事儿啊！你按错了呗。这玩意儿，来打着吧。这把这个帘儿是不是老？你看这电源咋不插呢？啊？这电源咋不插呢？电源？嗯。啊。插这边吧，插这边吧，别拔那个了。这拔来它干啥呀？来，你打着我看一下来。这不有吗？这房子又结实又暖。就这点事儿。不，那你的电源咋不插？拔下来它干啥呀？我打那点得了，他拔。你瞅这拔来。老伴儿，相当猥琐。啊，你看这不就没了吗？对呀，有时候来这个玩意儿。对呀，你这电源它不插它能有吗？下回自己瞅点啊。你看这不就正常了吗？对，拿遥控调台。这就没别事。调台，看别的台，别老看那个，别看那一个。你那盒搁哪呢？啊，搁底下呢。404，对，你看这不就有了吗？7。行了，你说复杂吗，老爷子？哎呦，不复杂吧？行了，走了。我没有言，太对不用了。我记得那回有一回你特意跑下楼，你给我上那头买烟去了，是不？是你家吗？是啊，我瞅眼熟吗？行了，没事，到时候下回自己注意点就行了啊。哎呦，我这有时候你总看着看着，有时候自己变呢，这有时候就正常来说不应该自己变，除非你还是摁到哪儿了。啊，摁着它，你摁别它应该回来呀。那具体你当时摁到什么上了，具体我也不太清楚，所以说我也没法具体告诉你。行了，那走了啊。电视是你这儿吗？这啥？我眼神也不好，你是完了不能咋的？我去找去了。你眼神不好，你来给电视打着吧。我看你是电视怎么打的。你就这么打吗？打电视？电视打着了。啊，那就这样了。这样干脆都没打着啊！你看这屏幕亮了吗？啊。亮了吗？啊，没亮啊。对呀，没亮，就是还是没打着啊。那电话里头我就跟你说了，你这电视就是电视没打着。啊。这灯亮了吗？有灯吗？啊，老弟。那我哪知道啊？电视的问题，你这玩意儿啊。它也不是我线路问题，要是我线……哎，这你咋给整的？电视也调错了，盒也没开呀。这机顶盒咋还关了呢？啊？这机顶盒咋还关了呢？这个。下回别关了。你看这不来了吗？那你咋整的呀？你就是电视没打着，这旁边不有按钮吗？啊。你就是紧底下这个，我看是紧底下这个，紧底下这个。下回如果电视你按完开关要是不亮的话，啊，完事你就按下紧底下紧底下这个。我这眼神也不行。从底下往上摸，就这一个啊，就紧底下这个。啊，完了。哎，你按了，等会儿别动了，等一下再开开。你看现在屏幕没亮。虽然说你那个开关给打着了，但是它没亮，你就按紧底下那个。还按这个。按一下子。这也没有啊。等会儿，你摁的是紧底下那个吗？你再摁一下子，我看看。按哪一个？紧底下那个，从底下往上摸。从紧底下往上摸，就到第一个就是，从紧底下往上摸，摸到一个就是按。别从别地方摸啊！你按到别的没用啊！那可能我给碰坏了。你可能是就是把它关了，你电视就是没打着，没打着了，它能有节目吗？啊，谢谢。你看这有了吗？来调台吧。调台，看看别的台行不行？晕船了，晚点到。你姑妈晕船了，又不是船晕了，为什么要晚点到？休息会。下回你就看看屏幕亮没亮啊？没亮就是你没打着。一个是后边你摁那个大开关，一个是紧底下这钮啊。哎，都摁一摁，完事来看看啊。谢谢老弟。行。
好了，没别的事了吧？没有了。行，下回自己注意点啊！你这电视没打着，正常来收。谢谢。那行了，好了。那我等着看看一个。嗯。电视。哎，来了哈。穿拖鞋。这电视打着吧，我看一下来。啊。你说那黑盒不亮是不？啊，对呀。我说有个那个遥控器，有时候小孩回来不愿意让他看呢，我要哪给他长撞搁哪儿了？你电源没有啊？它能亮吗？哪个电源呢？黑线你看看。黑线我看这块儿的，哎呦我去了！我捋了好几个，我不知道哪个是啊。这个啊，这个那个是哈。你那阵打电话时候你插了吗？我那两个插上了。哎呀，那你说电源不插，你说它哪能亮吗？加你微信好。我这还特意让呢，我说你顺下里下看一下电源是不是？这俩不呢，这是电视的，这是这小白盒的。你这盒它没电源，它能亮吗？你关开关有啥用啊？你看这不就亮了吗？啊。哎呀，这个。你看这不就出这个了吗？我还特意拿个盒过来，我还合计你盒坏了呢。哎呀，你跑一趟，你说。等会儿看看有没有吧。哎呀，我就捋呀，我说哪个是哪个。那你捋啥了？我捋吧，我找这个口的跟这个差不多少的，我看没有这个圆头的我也能看着了，这回应该没事了。怕孩子看见把这电源全拔了。哦，哪呀？那天吧，我是忍他孩子没来着吧，我把这个就是用这个大的插排搁床上趴着来的。那个我没有那黑的能行吗？不用不着黑的吧？用不着黑的。家长节目你这多长时间没看了？哎呀，我得有。这得几个月了吧？我没回。那你这费用是不是到期了？对呀，交了。啥时候交的？我前2天交的。前2天交的，完就交完之后一直就没看呗。交完吧，我就没整着他嘛，我就一直没看。完就一直没看。对。那你就等一会儿吧，过半个小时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往我单位打电话。啊。你叫他就是给你刷卡，因为说你这盒一直没开。现在呢，给我刷。不，他一般说半个小时来了，一般是半个小时之内，他不定啥时候来。因为说你这盒一直没开，所以说他费用就一直没给我来。行，这就有了。这个就行了。我和孩子回来就赶上过年了，我说我把这个那啥开通吧，一直要正常是10月20几号好像是。那行，那这都正常了，就看着就行了。那走了啊，好了。跑一趟你说。关键这跑一趟有点远点行了，走了啊。行，谢谢啊。好了。老爷子没在家吧？在家呢。你把这东西扔开一边吧，给你撞了。哎。哪屋？这屋。来，这屋吧，给电视打开。啊，你去了，那车挺快呀。我去了，说你去了。这给我憋的也看不着这电视，没意思。下回碰到这种这些东西的时候，你就把这个盒关了，这盒后边再有个小白钮给它关了，重开一下子啊。后边那小白。对你按照这什么股票资讯这些东西了，这些东西没用。这真要按错了，你就得把盒关了，重开一下子啊。那么回事啊？那下回有事打电话，你像那你差了。对，下回有事打电话，那你像这情况，我直接那电话里我就能告诉你怎么整了。我说咋那不出人嘞？还没信号。这电源掉了。你在那号记墙上，一会儿他说你写。查个智能卡。这出这玩意不好整了。这个你刚才卡没插严呢，没插进去刚才。你看那卡片卡住不？烦了，看着这有箭头吗？
箭头朝里这么插啊。啊，那时候我咋插了？对，我拿下来了。我拿擦灰了。擦灰，那你卡拿来的干啥呀？有灰呗，擦的就好使了，放啥的了。这回不好使了，咋那也不好使。擦灰你是擦的哪儿啊？你是擦那面儿擦这个地方啊？啊，都擦了呢。这个地方蹭一蹭行，别的地方别蹭啊。别的地方用不着太蹭。不行的话，你瞅着这卡，这么插进去了吗？拔出来一半，就这么插。哎，对对对，他有的时候他那个没接触上就是。我一说电话号码，他说你去吧，我就紧着往回跑。然后就，我说也没碰哪儿，就选台子，完了就出那玩意儿。你看分什么毛病，也很一种毛病一种对待方法，像你这是，妈，你这是越骨头毛病越多。行，没事了啊。哎，谢谢下回有事打电话的时候说那。你给你这电话给我媳妇。你这没有吗？没有。我记得以前我上你家来过，找过。这一天稀里糊涂的拿到这块钱。完事儿，到时候你腾别的地方去啊。嗯。就写别的地方，完收起来。写这个。你写别的地方吧。你这烟纸别哪天到时候抽烟再给你卷了。行了，走了啊。那你咋走着来的？啊，我们车在门口呢。